倾城，是悠悠。片场小心！我操，小子，你有种！傻丫头，在这里等我。悠悠，好久不见，我来兑现我的承诺了。话说，你的战神哥哥们也不过如此吧？天成哥哥，我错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悠悠，别说了，我们终究不是一路人，还是各自安好吧。老朋友，我们终于又见面了。天成，属于你的终归是你的。